西马台风带来的强风，不止人被吹翻，连鹰架也被吹飞了。继续来看到是高雄市凤山区，昨天深夜阵风狂吹，一栋正在改建的房舍3层楼高的鹰架突然倒塌下来，整个棚架往下砸，就倒在隔壁邻居家的屋顶上。 轰然巨响，吓坏了正在屋内睡觉的民众。屋主怀疑说是这个施工中的鹰架帆布没有固定好，强风吹过来承受不住，才会整个垮下来。 3层楼高的鹰架整座倒塌，铁条、塑胶棚全往下砸，东倒西歪，散了一地。风就倒呀，整规个倒来就对啊。工人赶来连夜抢修，因为这一砸波及一旁民宅。规个崩落，因家着透风啊，是安怎烟架可能无把无好势，规个崩落，规个厝顶拢猫落。深夜11点多，大人小孩已经在屋里睡觉，被轰然巨响吓醒，冲出来查看，就见到隔壁改建中的房舍所架起的鹰架垮了，还直接砸在自家屋顶上。我家在一只困的，无地时啊，地时就惨啊。当时家人就睡在正下方，简直吓出一身冷汗。只是鹰架怎么会倒？怀疑是没绑好，加上狂风阵阵吹。 路树被吹得晃来晃去，帆布也随风飘啊飘。凤山地区9号深夜明显感受风力，传出有鹰架倒塌意外，区公所一早派人来了解。倒塌鹰架暂时收到一旁，但天亮后看得更明显，受到波及的民宅出现凹陷，电线杆也似乎被压歪。庆幸当时人在屋里没被砸伤，但已经饱受惊吓，将要清查房屋结构有没有受损。记者肖志远高雄报道。